心情很紧张，然后也很兴奋，因为离开了十五年的品牌之后，自己又重新开了一个自己专属的自己品牌，然后全新的投入，不管是上上下下，连员工的所有的面试过程都是我自己亲自来做，因为以前有他人的存在，所以有很多的东西内部都不是我一个人可以掌控。所以当现在一个人可以掌握全局的时候，不管是什么，不管是设计啊、内部啊，所有的都是我自己，觉得那感觉是特别的开心。也因为这一次的关系，可以学习到如何当一个好的老板。那当个好老板要必备的要素就是跟员工之间，你要让他们知道在什么样的工作环境之下是很开心的，然后你要让他们觉得在这个地方工作是很轻松愉快。压力一定要给，但是快乐一定不能少。你要很怎么宠？怎么宠啊？这不是宠不宠的问题，就是基本上只要跟我工作过的人，他们都会很清楚知道跟我工作是很开心的，因为我一直强调在工作办公室禁止有负能量的传播。因为我很喜欢在工作环境是很开心的一个情况之下，尤其是一个灵感创作的公司来说，它应该就是要开心。然后也可以让我的员工不只是在办公室里面上班，他也可以到我们的中间的这个餐饮的部分，可以一边打开电脑一边创作，然后一边喝饮料，一边喝饮料喝咖啡的。所以员工要跟你一样很有幽默感。都还蛮幽默的，都还蛮幽默的。面试会看，比如说，因为毕竟看面相啊，还是手相不是？因为毕竟潮牌店啊，对啊，面相就是第一个打扮，还有打扮，还有你怎么让消费者看到你的时候，会因为你的打扮穿着，会想要问你说这件衣服的，这是一个很重要。因为像我常常去逛街，我会因为店员穿的，然后我会偷偷问说你这件在哪？所以你是会去问路人？会啊。大明星，然后问路人说。在国外不会认识我，所以 OK、啊。不是因为我之前常看新闻，就说东区很冷清什么的，因为自己也很常在东区游晃，所以我觉得不是冷不冷清的问题，只是有没有刺激感。如果你有个店是让别人有刺激的地方，我觉得会让别人觉得冷清的。所以蛮有信心可以扛下这个，是蛮有信心的，是蛮有信心的，因为就像一个商品好，不管你在哪，我相信人潮一定会往那跑。哎呦，双鸭！我的天哪！所以你进驻东区之后也是发大财？也不是，不是发大财的，就是希望就是东区可以在，因为今天我来了这个地方，可以让整条街都火起来。因为你看，像对面有猪啊什么的，我已经叫我几个朋友来看店面，我想要让整条街就是因为这边的开始，让整条街都火起来。所以这个地点是多久？其实这个缘分，因为之前有报道拍到我跟大根在看店面，哦，我在寻找我的店面，然后他寻找他的店面，所以在那个时候就一直看，一直看，一直看。那我看到这一家的原因是因为，第一个就是他有我喜欢的这个庭院的部分，然后旁边那个看板是可以让大家来打卡，然后里面的宽度也蛮舒服的，那里面就是办公室，然后加上外面又是卖场，然后仓库有你这边离三分钟，所有的一切都蛮紧。应该蛮少人会找到旁边吃东西啊。其实，在国外很多店面都有了，那只是我很希望，因为买衣服逛街的人一般都是在五六日，那礼拜一到礼拜四，其实那个时间是比较不会有人逛街的。那我不希望我的营业额在那一天都是零，所以我希望我可以因为这样子的关系，可以吸引到很多喜欢吃饭、下午茶、聊天的人，可以坐在里面，然后可以吹冷气、听音乐，或者跟我店员聊天，什么都可以。我觉得那个东西就是一个互动式的感觉。所以有机会跟罗志祥本人聊到。我会坐在旁边，因为之后的这个行李箱那个位置会摆沙发，我肯定会坐在那边，我会帮你服务的。所以刚才说对这个营业额是其实自己有一个蛮严格的标准，是不是？营业额没有严格的标准，因为你不能勉强员工一定要去拉什么客人，因为客人不喜欢你，硬勉强没办法。所以就是希望可以给大家一个很好的形象，然后加上是给客人是舒服的，那是最重要的，因为像。昨天已经开始有很多人在排队，所以我不希望待会的消费是赶他们，我让他们感觉到很舒服的，然后在里面可以慢慢的去享受，可能会让更多人等更久，但是你要换一个思考角度去想，他们昨天排的更久。而且刚才在这边看到有那种阿妈带牌子，需要来台上。阿妈带牌是蛮心疼的，因为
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因为好像这几年开始有这样的一个现象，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希望阿嬷你们可以好好的休息。好。那那个事业这么得意，爱情的部分，就最近好朋友就是要成，就是有没有他？哎，有恭喜。陈琳，恭喜你找到真正的偶像剧的男主角，这是最好的关系片。是吗？录爱录习惯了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你要官方不官方的话，杨丞琳，幸福啊！那如果说他结婚那个典礼上面要放那个 VCR 一片，你可能会可以放我那个海派甜心的。因为你刚刚有说偶像剧男主角来说，对啊。是是是，因为这是最美好的完结篇嘛。因为像陈琳拍了那么多部戏，然后他跟那么多男演员的合作，我觉得这一部是最好的完结篇。完结篇哦，是不是还不错？那什么时候可以看到你的完结篇？谢谢。那我还是很喜欢现在这样的感觉。然后我觉得这是缘分，很多事情都是时间到了就会告诉大家。那生日嘞？生日快到了。生日快到了，所以就在生日前开了这家店，然后也是我一个很大的对自己来说，也是对自己的一个很大的挑战。还是说跟李荣浩一样，生日的时候做一件特别的事？我生日那天我还要主持百分百，你看我就是对工作是如此的就是卖命，然后八月一号健康检查，一年一度的健康检查要到，所以我要带全公司人去健康检查，带妈妈去。希望你身体健康。哎，也谢谢，谢谢大家身体健康。所以现在开新的品牌跟之前的品牌会互打？互打？不会互打。我也希望他们好。然后只是因为，说实在，就是因为开始做自己的品牌的时候，你真的会了解到很多东西，然后了解账，要清楚，然后才会知道怎么去跟员工去分红啊，或者是给他们奖励啊什么的，就是如何学会做一个好老板，就从现在开始，我已经在学习。像每天工作时数，每天工，因为他们最近很辛苦，都熬夜加班，但他们也不算我加班费，就是走心的，你知道吗？他们不算，就是走心的，说老板，我跟你一起拼。那你就不给。我只要跟我工作过的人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是看 Kimoji 的，你怎么你对我十分，我会对你一百，我这个人就是这样。你跟我越要求越多，我就跟你计较越多。看到我吗？好，我缺会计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在缺会计，可以来的，真的真的真的，我在缺会计，好吧？如果真的你会会计的话，对账很清楚的话，请到我们公司来应征。104啊，到现场来，对对对，我们有专业的服务人员跟你对。好了。